就是讲到第二节，当然我们书上面还在第一节里头，就是一个平面立体如果被一个平面截切，截切之后我们怎么找出它的截交线，这个是一个，是不是个四棱柱，四棱锥是吧，这是个四棱锥，然后呢被一个平面截切之后我们怎么找出它的叫做截交线，用平面与立体相交截去体的一部分，这就叫做截切。你看这个这节物体啊已经有点像我们实际的这个立体了，但这里头呢还是从几何角度来考虑的一些问题。这个是一个截断面是吧，这个是个截断面，这个也是个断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圆柱啊，这里面可以看一下这个圆柱，这两个断面分别是什么，这个面是不是一个部分的椭圆是吧，因为它是和轴线倾斜位置的嘛。这个呢，这个面是什么，这个断面是什么，是不是矩形是吧，因为它是这个平行于轴线的嘛，所以垂直于轴线它的断面是圆，平行于轴线它的断面是矩形，倾斜于轴线它的断面是这个椭圆，是椭圆。那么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更复杂一点是吧，一个圆柱加另外一个圆柱再加个圆锥，这个三个是基本立体，这个三个基本立体是共轴的，然后我用两个平面来截切，这个平面它只切到这个圆柱，切出来的这个是不是椭圆是吧，然后这个平面呢它是不是就切到了这个大圆柱是矩形，切到这个小圆柱也是个矩形，切到这个圆锥呢这个线是什么线，错，双曲线，双曲线，因为它能够切到那个对面那个导圆锥，所以呢就叫做双曲线是吧，切不到对面那个导圆锥那是抛物线，所以待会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叫圆锥曲线，这些曲线都能够在圆锥表面上得到，下次我可以拿一个模型过来，这圆锥表面切了一个这个可以出现很多的不同的这个曲线，这里这个线是双曲线，它可以切到导着的那个圆锥的那个位置。用以截切立体的平面叫做截平面，截平面与立体表面的交线叫做截交线。我们来看一下截交线的性质，是一封闭的平面多边形，截交线它是封闭的。第二个，截交线的形状取决于被截立体的形状及截平面与立体的相对位置，也就是说因为我们截平面是平面，所以你在平面立体上面是切不出曲线来的是吧，所以这个地方和平面有关，和截平面与立体的相对位置有关。第三点，截交线是截平面与立体表面的公有线，截交线既在立体表面上又在截平面上是吧，又在截平面上。好，下面我们先看平面立体的截交线。平面立体啊，它是被平面截切，所以呢是由直线组成的封闭的平面多边形，截交线的每条边都是截平面与棱面的交线。我们把这个有两种方法是吧，棱线法、棱面法，那我们来看看具体怎么来做。先看这样一个四棱锥，这四棱锥被这个正锤面截切，那么截交线的正面投影是不是已知的，截交线的正面投影就是这个红颜色表示的这根线，因为截平面是正锤面，所以截交线也在这个正锤面截距性的投影上，因为截交线上的点都在截平面上是吧，所以这个截平面是正锤面，所以截交线的正面投影是已知的。那么我们可以先求出截交线的几个点是吧，它和四棱锥的四个锥面都相交，我们可以先求出它的
交流。交线形状其实我们可以知道它是一个四边形，是吧？是个四边形，这一点、二点、三点，还有个四点，是吧？那一二三四有四个点，一点、三点，我们是不是可以直接在水平投影上找到？也可以直接在侧面投影上找到，是吧？这是一点的，它在最右的这根竖线上，这根棱线上，是吧？这是一点的水平投影。二四，我可以直接在侧面投影上找到，然后呢，做出它的水平投影。三点，我也可以在侧面投影上找到，也可以在水平投影上找到，所以这个就是找到了截交线上的四个点，我们可以把它连起来。连起来之后呢，再要把这个一点和这个相应的这个棱线、啊，其实是被切断了，是吧？这个棱线这个顶端这部分被切断，但是这部分还是存在的，所以要把这些线都要把它补上去。啊，这个是截断面的、截平面的、截断面的侧面投影。显然，我们说，因为它是类似形嘛，是吧？这个是个正垂面，所以水平投影是四边形，侧面投影是不是也是四边形、啊？是吧？你画出一个侧面投影三角形，那就肯定错了。所以这个是类似形。大家特别注意一下这个地方，最右的这根竖线是到一点为止的，是吧？到一点为止的，但是这一部分的线呢，它是不可见的，对不对？是不是不可见的？如果是可见的，就变成你说这个断面明明是一个平面，然后这里又有转折了，这是肯定是错的。所以这个地方要画出来的话呢，这是虚线，断面还是个四边形，否则就变成两个三角形了，你就找不到这个投影的对应的类似形了，是吧？所以大家注意一下，这个类似形是一种非常有效的一种检查手段，非常有效的一种检查手段。这是四棱锥，这个有没有问题啊？这个看不看得懂啊？这个四棱锥是吧？这个就是画完之后的一个情况。棱线法，好，再看一下这个四棱锥被截切以后的俯视图和左视图，大家能不能看一下？你画一画看，你用你的这个办法画一下，能不能把这个？因为这种特殊位置的平面啊，反而更加接近于我们实际上面的一些零件，是吧？它的水平投影和侧面投影，或者叫做俯视图和左视图。这两个平面应该一个是水平面，是吧？另外一个是侧平面，侧平面。啊，对，就是上面这些线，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上面都是双点划线，就表示上面这个地方都被切掉了。就是，那这是双点划线，这个上面已经被切掉了。就本来是一个四棱锥。四棱锥呢被这两个平面截切，刚刚是一个正垂面截切，现在是一个水平面和一个侧平面截切。好，我们先看看啊，很多人错在哪里呢？这根棱线啊，很多人对到水平投影就对到它和它了，这就乱套了嘛，是不是啊？这根棱线是不是？这根棱线，四棱锥啊，大概至少有十个同学，我转下来已经看到这个点。对下来之后呢，对到这儿，然后对到这儿，就这里就画了一根线了，是吧？大概有十个同学是这么做的，那也还不少嘞，是吧？逐个分析一下他们的这个截平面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你看这个点，注意一下，这点是不是在这根棱线上？好，刚刚我已经指出来好几个同学了，我粗算一下，大概有十个同学对到这儿去了，对到这儿，对到这里。是吧？这画出来就乱套了。其实，你是不是可以把它分解为两个平面？一个水平面截切四棱锥，你都不会做了，变成，是不是啊？
水平面截切截出来是不是一个水平面，这个水平面是不是一个四边形，是吧？是不是这个四边形跟这个底面的投影是不是基本上是类似的，是吧？所以刚刚大家注意一下，你为什么会这个地方会变成画了这么一条线了，然后呢到这边再去弄过来之后就变成这个好像像个长方形了，是吧？这个换过来的一个四边形了。这个有几个同学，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水平面截切之后的一个情况，那么它的层面投影其实就是一个水平面的层面的截距性投影，那因为它没有切整个把它切断嘛，是吧？这里又有一个侧平面来这个参与截切了，所以这个地方呢它就相当于有这么四根线所组成，对不对？然后再看这个侧面投影，这个就是截平面的侧面投影，然后呢这里这个侧平面截切之后这个最高点是不是在这儿，然后要找到这两点呢，它就是符合宽相等的投影规律，这地方要找点宽相等，这地方是不是一个三角形啊？大家想一下，空间想一下，然后再把其他的线补起来，是吧？这地方是虚线，这是层面投影，水平投影这些线也都把它补齐，这些线都把它补齐，所以这里头的关键问题是你把这个问题啊分成两个方面，第一个呢，一个水平面截切之后它是个四边形，第二个这个侧平面截切之后它其实是个三角形，侧平面和水平面之间的这个结合点啊，这两个点要把它找准，一点和二点，是吧？一点和二点，然后呢再把其他线把它补齐，所以这里头我想这个一个四棱锥，你看被一个正锤面截切好像看上去很简单，是吧？我用两个平行面来切就变得复杂了，那我到时候我出题目的时候我可以这里再切一刀啊，是吧？这里再搞一刀嘛，到时候就会更复杂一点，是吧？我这里可以再切一刀，然后你去看看层面投影该怎么做，所以很多问题还是可以自己去这个考虑的，对吧？这就是最后的结果。再看一下这个一个这个德尔塔的一个形状被平面 P 切了以后的俯视图，大家能不能把它做出来啊？八棱柱啊，这就是个八棱柱啊，八棱柱的层面投影，是吧？就是这个情况，你怎么切层面投影还没变，是不是？是不是像那个台阶一样的一个东西啊？好，大家先考虑一下可以怎么来做。其实我觉得答案是可以预见的，为什么？这个是个正锤面嘛，有个这样的一个八边形，你在水平投影上面是不是应该找得到这个八边形，就完了嘛，其他的线把它补好就好了，你再想象一下空间的形状，对不对？这个是不是一个正锤面？正锤面，那么它的层面投影是一个八边形，这样的一个形状的八边形，在水平投影是不是应该肯定找得到这样的一个八边形？找不到你肯定错了，是毫无疑问的，对不对？这形状就是个八边形的形状，那其实就是这个东西啊，是不是？这前面都已经出现过好几次了啊。是八棱柱啊？难道不是八棱柱吗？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棱吗？没说过八棱柱不能有凹陷的。哎，好，八棱柱一定要凸八棱，这个八边形才叫八棱柱啊。
画变形就行了嘛，对不对？是不是？这就是它的空间的形状。侧面投影是个八边形，水平投影也是八边形，所以水平投影里面肯定要找到这个八边形的八个点嘛。投影特性是类似型，其实你根据这个找点你把它找出来就可以了，是吧？当然我不希望你完全去找点的办法，那宽相等嘛，你不都把它投影投过来，然后这个地方能够找到一个八边形的形状，再把其他线把它连好就行了。这形状出来没有？这形状出来了，再把其他线补好，该虚线的就虚线，该实线的就实线。那类似形嘛，我们反复强调这个类似形啊，在侧面投影上面这个形状，在水平投影里面肯定找得到的。类似形的形状是吧，正垂面投影以后相对的平行关系垂直关系不变，平行关系和垂直关系不变，这就是最后的结果。这里因为是不可见的，是吧？ 这两条侧垂线是不可见的，这两条是个侧垂线，它在这个地方从这个上面往下看的时候是不是不可见的，是吧？它是不可见的。好，我们再做一下这样一个问题，它的俯视度是什么？这个能不能想象出来空间这个物体的形状？其实如果从作图角度来说呢，倒不是太难，但我希望大家能够先想象一下这个空间的形状。这里头其实主要有一个侧垂面，这侧垂面是不是其实是一个五边形，然后这有个正垂面，这正垂面这是一个四边形，你在水平投影里面都应该能够找到这样的投影，是吧？或者说我们先把它补全一下，假如这个角先不切，其实或者说我们先从一个长方体开始，是吧？然后呢这个时候先切掉一个侧垂面，然后呢再切掉一个正垂面，其实就两个面一切就好了，那切割形成了一个组合体，是吧？然后这个正垂面一个四边形在水平投影里肯定能找到的，一个五边形这个侧垂面的投影也肯定能找到的。所以我讲这个就是你可以把它分解为两步，第一步先用个侧垂面来切切，第二步呢用个正垂面来切切。所以这根线是一根切交线，是一根交线，是两个垂直面的交线，所以这根线其实是一根一般位置线，对吧？这根线是一般位置线，两个垂直面相交的交线是个一般位置线，所以我们根据高长对正高那个宽相等，可以先做出这个一点，是吧？一二两点其实做出来的话基本上这个问题就解决了，是吧？二点符合点的投影规律，所以我想呢不希望大家完全按照找点的办法去找，而是你要想象一下空间的物体的形状。那这个形状能找着的，这个形状也是能找着的，这基本上就不会错了，其实就错不了了。一旦出现了垂直面就会有类似形，不出现垂直面这问题不会太复杂，是吧？是不是可以这么来理解？那出现的垂直面就有类似形嘛，我就有地方好这个检验了。不出现垂直面，都是平行面，那就问题比较简单。好，下面我们再看回转体的结交线。刚刚前面是平面立体，是吧？也可以搞得比较复杂，但回转体可能就更复杂。回转体呢，我们其实在工程上面又是用的最多的。所以后面这个
到后面我们就可以解决非常复杂的问题了。结交线是截平面与回转体表面的共有线，结交线的形状取决于回转体表面的形状以及截平面与回转体轴线的相对位置，这其实跟平面立体是一样的，是吧？性质是一样的。求方法是求截平面与回转体表面的共有点，它的步骤是吧，分析它的形状以及截平面与回转体轴线的相对位置，确定结交线的形状，然后呢根据是不是有集聚性，根据它的投影的情况，我们应该能够把它求出来。如果求不出来，那么我们后面还可以再讲到辅助平面法，就把一个复杂问题再把它转化为若干个我们能够解决的简单的问题。好，先看一看圆柱体，是吧？圆柱体其实一共三种情况：截平面平行于圆柱的轴线，两根平行直线。其实这里不能讲两根平行，应该讲是一个矩形。为什么？我们明明说了这个结交线是封闭的平面图形，是吧？两根平行直线变成不封闭，我们应该把顶面和底面的两根线再放上去，所以叫做矩形。如果垂直于圆柱的轴线，它是圆；如果倾斜于圆柱的轴线，它是椭圆，是吧？其实和圆柱的相对位置一共就三种，但这个三种可以演变出很复杂、很复杂的情况。这是当然比较简单，是吧？我们先简单的，我们先一起看；复杂的，我们一起来做。这个时候它应该是怎么样的两根结交线？是不是一个是矩形，一个是一段圆弧，是吧？就是同一个立体被多个平面截切，这个是矩形。那先把圆柱的侧面投影求出来，然后这个根据宽相等，我们能够求出这两根这个矩形的形状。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其实就是切完之后它的形状了。水平投影呢还要不要再做其他的？大家想一下，把其他的线把它补成触直线。这里大家特别特别的注意，这个地方有没有线？这个边上，这个要特别注意，你不小心这里就画上一根线了，是吧？假定说这个题目十分，你把这两边的两根线画上，那我就可能只能给你五分了，就是及格都不到了，因为这就说明你这个概念就错了嘛，对吧？那这边这个两根线是不能画的，因为什么？这个整个是不是一个圆柱的竖线根本就没有被打断过，没有受到过影响。你说这地方去画两根线，那就不对了，完全错了，是吧？所以这个形状，这个就是一个矩形的侧平面的形状，是吧？侧平面的形状。然后这里这个水平面的这个一部分圆弧的话，其实你画出来就已经完成了，是吧？好，再开个孔会怎么样啊？大家看，我们是复杂的，我们一起来做。大家可以看啊，我们先做，大家先动动手看。如果是一个圆柱，因为前面很简单，是吧？这很简单，那再来一下，好，我们一起来画一画看，大家动手画画看，这个问题的复杂性就这么来的。就是相当于又打了一个孔，相当于是圆柱打了一个孔，然后呢被这两个平面截切，大家看看画出来是什么啊？打通的，里面那个孔是打通的，共轴的打通的一个通孔。这问题会变成怎么个情况？首先我们想一下，这两个平面它既切到了外面这个大圆柱的实心圆柱，又切到了这个空心的一个虚体的圆柱，它的交线的情况大家想一想是不是应该是类似的，或者是基本是相同的，对不对？那这个问题其实就好解了嘛，虚体和两个平面的相交的情况和实体与两个平面相交的情况其实是非常非常的相似的。
是吧？就相当于把问题又把它分解为实体和这个两个平面的这个节切问题，这个大家觉得很简单，是吧？再来一个虚体和这两个平面节切的情况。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水平投影，我们是打通的一个通孔，那么可以看一下正面投影呢，我就画出它的虚线了。侧面投影这样就对了没有？是吧？目前这个情况，我们对孔还没有进行进一步的这个表示表达。那宽相等啊，同志们，你这个宽相等有没有画出来？宽相等这条线有没有画出来？很多人画出来，这根线跟虚线是对齐的，所以我说错得远了。为什么这根线和它不对齐？你这根线和虚线会对齐吗？大部分人画的是对齐的，然后这个虚线就到此为止了。这个虚线、啊、就上面就上面啊，不，这个虚线上面有的，因为它这个是这个跟它是对应的。跟它是对应的，最大的问题是这根实线和这根线对齐，这个是最大的问题，是吧？好多同学是画出了这个矩形，但是呢，这根线对齐了，这是不是错了？那这个地方竖线它不受影响啊，最右这根竖线和这个大圆柱一样，最后最右这根竖线、最左这根竖线都不受影响，所以这个孔的投影还是在的，但是这个地方。是吧？相当于一个小的矩形，一个小的矩形。这里这个面，整个是这个圆柱面，整个这个是圆柱面，这个是切的比较小的一块。我刚刚下面再显示出来就是切的大一点，是吧？我把这个切到这边过来，切到这过来，大家看看又会变成什么？那都是圆柱和这个特殊位置平面的一些问题啊！大家看看会画出什么情况来？好，大家看看，你动手画一下看。因为一定要你自己动手画，我觉得才能找到这个一点感觉。我画到切到右面来，相当于大半块上半部分的大半个圆柱我把它切掉了。切掉以后首先会影响到什么？最前和最后的这个竖线是不是都这一块是不是没有了，是吧？就剩下了一小部分圆柱，画出来应该是什么样子。所以我讲还是要从空间的角度出发，看一下空间是比较简单的，对吧？先把侧面投影，把圆柱这个圆筒把它做出来，然后根据宽相等，这都要通过这个求点的办法，宽相等、高平齐来做。那么实心圆柱的前后两块其实是被切掉了，既然实心圆柱的前后被切掉了，这个地方虚体圆柱是不是也被切掉了？是吧？那这就是实心圆柱被切掉了，然后虚体的圆柱也被切掉了，宽相等。那最前最后的竖线，既然实心圆柱不存在嘛，虚体圆柱是不是也不存在了？然后大家特别注意，这根线有没有？这段线有还是没有？好，这段线应该是有的，是吧？这段线是哪里呢？这段线是圆柱面来说它是连续的，但是呢这段线它是由于这地方的水平面从这个圆柱的圆孔来说它是连续的，但是呢这里有个水平面的接距性投影，这里有个水平面的接距性投影，那么这段线是有的这个地方，但是对于这个那边的内部这个孔来说它是连续的，是连续的，这就是第二个这个例子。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是吧？切在左边是一种情况，切掉大部分的这个圆柱体啊，侧面投影相差就非常大了，是吧？侧面投影相差非常大。这个图就更难一点，也是一个圆筒，然后我们用不同的切法，大家再做做看，这个题目能做我觉得差
差不多了，这个我们的难度就后面我举一个例子可以稍微再复杂一点，主要是拓展大家的思维。这里还是两个圆筒，就一个圆筒被这个水平面和侧平面，这就是水平面和侧平面截切，切完之后的侧面头已经有了，就是能不能把水平头也做出来，其实就是刚刚这个切的比较小的一个组合，就等于切的比较小的这个情况下，左边这个也切掉，右边也切掉两块比较小的情况，是不是刚刚跟刚刚这个情况是类似的？大家想一下，对不对？刚刚是切的比较小的那个小半块切掉的，那么无非是写的切了小半块，我现在就等于右半块也切掉一个比较小的，然后我把它转了个方向，换成这个轴线是侧垂线，是吧？原来我说轴线都是铅垂线，我先把轴线换成侧垂线，那空间就是这样的形状，是吧？就相当于这边切掉一小块，对称的地方又切掉一小块，那么这个地方是完整的一个圆柱面，是吧？从这过来这是完整的圆柱面，所以这儿是没有线的，这里是没有线的，画出它的，先画出它的水平投影一个圆筒，然后呢把这几个关键的点它的水平投影把它找着，那找到几个关键的点，这两个点找到之后，这个是两根线，另外再找两个点，是吧？这个就是切了以后切了这么一个矩形，再跟圆筒里边的虚体圆柱又是一个矩形，然后呢这里大家特别注意啊，这个线是没了，在空间啊是空的，是吧？这是空的，这就是它的结果，这是空的，你把这里画上线那就不对了，是吧？因为这是孔啊，所以可能这根线有线的人可能画的比较多，是吧？所以你说简单吗？很简单，但是也有点难了，是吧？这个圆筒跟这个四个平面切割嘛，是吧？被四个平面切割，哪里没看懂吗？因为跟立体图对起来，我觉得应该是比较容易看懂的，但是呢我希望大家能够想象出这个空间的形状，又能够根据面上曲面立体表面取点的办法把这个点关键的点把它找出来，是吧？这地方这个关键的点就这几个点嘛，这两个点把它找出来，再换一下，又换了一下，我从中间开个槽过去会产生什么情况，是吧？我从前到后开个槽嘛，是吧？侧面头也看上去，你看是不是差不多啊？侧面头一模一样，看到没有？正面头也不一样。这个时候空间是什么呢？这是不是应该相对更好想象一点？是不是就这个圆筒从前到后开了个槽？哎，开了槽之后，你看水平头又怎么画？这里是中间开了个槽嘛，开了槽之后最前和最后的一部分竖线是不是没了？想象一下，那啊，大家可以先想象一下，然后我们把立体图一拿出来就太简单了，是吧？先想象空间的情况，就是一个圆筒，这里举的例子全是一个圆筒，这个就是空间物体的情况，是吧？就是个圆筒从前到后开了个通槽嘛，是吧？层面投影跟刚刚这个图是一样的，但是主视度不一样之后辅视度就完全不同了，还是先画出这个圆筒，仍然找到这几个关键的点，宽相等，那么从这个地方开始这个部分是不是没有了，那这部分是不是被切掉了？因为最前和最后的部分这根竖线是不存在的，那么对圆筒来说也是一样的，是吧？切了之后是这么个情况，
是吧？这里没有了，最大的直径部分是被切掉了，是吧？那这个最大直径部分被切掉了，对圆孔来说其实类似的。然后大家注意到，这一段线应该是比较短的，这一段线是比较长的，它不完全是等价的。为什么？因为圆柱外面圆柱大呀，里面圆柱小啊。同样的切下去的时候，对这个小圆柱来说，它切进去的更深啊，对吧？所以这两个是不完全相等的，对吧？那你根据投影规律你可以找到嘛，对不对？这个距离和这个距离是不是不一样的？那从这一点到这儿的距离和从这一点到这儿的距离是不是不一样的？因为它圆柱小啊，所以它切进的这个比例大啊。这个这样对不对？哪里大家觉得有问题吗？哪个地方中间的虚哪里有虚线？哪里有虚线？我们看一下，这里有没有虚线？没有虚线，因为它这整个是一个圆柱面，没有虚线。这个在孔里边，虚和虚相交的时候，你不能再去画虚线了，有没有？没有吧？所以我们再对比一下，有没有？没有，没有。我们把这两个比较一下，这个呢就是切掉两小块，剩下这个实体；这个呢是开一个槽，剩下这么两小块，是吧？所以对于层面投影来说，你看这里这是实的，这是空的；对这来说呢，这是空的，这是实的。所以水平投影完全不一样，是吧？哪里大家还是觉得这里应该有线是吧？啊，没有吧？没有啊，因为这个里边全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完全通的一个圆孔啊。这个槽打进去的时候，这个地方是一个虚体和虚体相交，这地方是不产生这个真正的交线的，是吧？从上往下看，就是这个地方，就这根线，就这地方有一根线，这里过去之后就没了，这是空的，对不对？是一个空的圆柱和个实的圆柱啊。这里没有线的，这个地方这个线从哪里来的呢？这地方这个线是因为这根线是哪里来？是这个侧平面的集聚性投影啊。大家想一下，这根线是侧平面的集聚性投影来的。哪里还没看懂吗？所以这个地方是空的，是吧？到这里来呢，这个地方是空的，这是空的，这个地方是空的，是吧？这个地方是空的。所以圆筒被不同的平面截切，这个地方大家如果能够把它搞清楚的话，后面我刚才讲的组合体基本上我们的难度大概就差不多到这里，顶多可能这里再开个孔待会儿，是吧？开个孔跟它不会有相关的，我们这个孔和孔的相关我们待会儿再说，这个就太简单了，是吧？这个简不简单？这个是一个圆柱被正垂面截切，这个太简单了。形状是什么？是椭圆，是吧？先把圆柱的侧面投影做出来，然后是这个是截交线的最左边也是最下面的一个点，这是截交线的最上面也是最中间的一个点，然后呢这是最前面和最后面的两个点，给它把它找出来，再补充若干个中间点，那随便找几个点，根据宽相等再找两个点啊，对不对？随便你找嘛。那过这里这个点是不是在圆锥在圆柱面上
它就在圆柱的集聚性投影上，然后又是高频齐，是不是可以找到这几个点，用 这几个点把它用那个曲线板连接起来就可以了。然后连接起来之后，大家特别要注意这一部分圆柱是不是不存在的，是吧？纯粹就到这个地方为止，这个地方就是相切，这地方是相切的，所以这儿是一个类似型的投影为椭圆，这是个类似型的投影为圆，正面投影集聚为直线。是吧？如果切的这个倾斜一点，那么这个椭圆长短轴发生了变化。切的45度的话，这个椭圆它的侧面投影是不是正好等于圆了？是吧？长短轴的变化，这就是45度的时候投影为圆。好，再搞的变一变，对一个正垂面，一个侧平面，一个侧平面截切，这个时候这个题目是不是就比较简单了，是吧？当然待会我再打个孔是因为又复杂了，是吧？这个是比较简单的。这个就是椭圆的一部分加上一个矩形，是吧？那一部分的椭圆加上一个矩形，宽相等，这个矩形画出来，然后再跟刚刚情况一样，找到椭圆的这个特殊点和若干个一般点。这里比较宽，所以要找四个点。这是这样的投影啊？难道不是吗？就是为了做出这个投影，还是比较辛苦的，是吧？需要找出这么多的点。然后这样就对了吗？还有很多的问题，因为最大那部分是被切掉了，这是不是被切掉了？外面没了呀，对不对？到哪里为止呢？就到这个地方为止嘛，这是相切的一个切点嘛，然后到这个相切这个切点切掉了，因为它这个地方把圆柱的最大直径这个地方切掉了，所以出来的是这样一个情况。这个是一个矩形，这一块是这个椭圆，然后呢对这个本来的圆柱的竖线的影响，对它这个整个这个结构的影响，圆锥就更复杂一点。我想我们今天就不再讲下去了，解放了吗？这个这样我想再强调一下，就是希望大家对于点线面还是去做出那样这个八个问题，这是第一个情况。第二个情况呢，今天回去之后我们做这么一些作业，从33页到38页，我们这个33页到38页下周这个交上来，好吧？今天我们就稍微这个早点给大家一点时间去找一找那个八个题目。好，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